油加油，红队加油啊，加油，一定要赢，加油，我两袋狗粮都你赢，加油加油加油。毛毛虫有什么好玩的？玩毛毛虫都不玩我，我还不如个毛毛虫吗？我还不如个玩具吗？那你当初养狗干什么？你养个毛绒玩具算了。玩玩玩，我让你玩，我给你撕烂，我让你玩。这狗没法要了，每天在自己家吃完饭，爬到隔壁去给邻居开门，邻居给你灌什么迷糊汤了？哎呀，气死我了！我怎么会养活你这么个吃里扒外的东西啊？开门，开门，开门，放我进去！我都闻到了你们在炖肉，臭不要脸的，背着我吃独食！开门呐、啊，放我进去！狗剩的，我问你件事，我这书是不是你拆的？说，此地不宜久留，撤！嗨 ，Good morning， 小土狗 ，Hello 啊，萨瓦迪卡！哎呀，哪来的神经病？袁大头过来了。哎呦，我的妈，撞鹅了！你撞到我的腰了啊？不，你撞到我的脑袋嗡嗡的，我这浑身疼的动不了了。哎呦，你自己说吧，公了还是私了？